现在我们就请出王海涛为我们朗诵巴金的抒情散文《海上日出》。为看日出，我常常早起，那时天还没有大亮，周围非常清静，船上只听到机器的响声，天空还是一片浅蓝，颜色很浅，转眼间天边出现了一道红霞，慢慢的在扩大它的范围，加强它的亮光。我知道太阳要从天边升起来了，便不转眼的望着那里。果然过了一会儿，那个地方出现了太阳的小半边脸，红是真红，却没有亮光。这个太阳好像负了重荷似的，一步一步慢慢的努力上升，到了最后它终于冲过了云霞，完全跳出了海面，颜色红得非常可爱。一刹那间，这个深红的圆东西忽然发出了夺目的亮光，摄人眼睛发恐，他旁边的云天也突然有了光彩。有时太阳走进云堆里，它的光线却从云里射下来，直射到水面上，这时候要分辨出哪里是水哪里是天倒也不容易，因为我只看到一片灿烂的亮光。有时天边有黑云，而且云片很厚，太阳出来人眼还看不见。然而太阳从黑云里放射的光芒透过黑云的重围，给黑云镶了一道发光的金边。后来太阳才慢慢的匆匆重围出现在天空，甚至把黑云也染成了紫色或者红色。这时候发亮的不仅是太阳、云和海水，连我自己也成了光亮的了。这不是很伟大的奇观吗？写于1927年从上海到巴黎的路上。